面积与江苏省相近，地处美国后花园的古巴，地理位置有多重要？古巴位于美国南部，曾经被美国人视为天然附属物。彻底掌握古巴，就如同摘下即将被风吹落的果实一样自然。古巴面积与我国江苏省相近，该国的地理位置使美国不能对其进行物理颠覆，也不能放任其发展。今天就让我们一起来看一看，在观看的过程中，不要忘了点赞关注。1. 古巴现状。古巴是全世界唯一位于北美的社会主义国家。该国位于加勒比海与墨西哥湾的交界处，东面与海地隔海相望，南部与牙买加相邻，北部离美国的佛罗里达州仅200多公里。双方之间的唯一阻碍就是佛罗里达海峡。古巴首都哈瓦那，这里是全国的经济和政治中心。哈瓦那位于哈瓦那湾附近，是一个港口城市，扼守墨西哥湾通往大西洋的门户，具有重要的战略地位。殖民时期曾是西班牙在西半球最大的港口，其近海水深约12米，可以容纳远洋邮轮。古巴超过50%的进出口货物会经过哈瓦那港，主要的出口商品是糖、雪茄和热带水果。古巴面积109884平方公里，全国人口约1147.2万。2021年，古巴的 GDP 约为1073亿美元。古巴的人类发展指数极高，医疗的发达使人民平均寿命达到78.3岁。拉美国家的经济发展水平普遍不高，即便像巴西这样发展还不错的国家，也存在超过1100多万的文盲。而古巴重视教育发展，全国公民的识字率达到了99%。在经济上，古巴一直都实行计划经济体制，现在还属于农业国家。主要的农产品有烟草、咖啡、甘蔗、热带水果等。甘蔗是古巴重要的种植作物，种植面积达到了全国的55%，因此古巴制糖业发达。世界7%的蔗糖产自古巴，每年生产的蔗糖可以为古巴带来40%的国民收入。该国主要的经济支柱为制糖业、旅游业、镍矿出口等行业，其中旅游业是古巴的主要创汇产业。2023年，古巴旅游业同比增长50%。接待国际游客2436979人次。古巴资源相对丰富，矿产主要以镍、铬钴为主。除此以外，古巴还有已探明储量约200亿桶的石油。2. 美国与古巴的恩怨。美洲国家都经历过长时间的被殖民历史，古巴最初是西班牙的殖民地，但是在17至18世纪，西班牙实力下降，对殖民地的掌控下降。18世纪末，古巴人民开始反抗殖民统治，直到1898年，美国与西班牙爆发美西战争，西班牙战败，被迫承认古巴独立，美国就此接手古巴。表面上看，古巴已经独立，但是实际上只不过是换了一个爹。美国可以干涉古巴内政，无限期租借古巴的海军基地。为了保证对古巴的控制，美国还扶持了亲美派政府。旧时代终究会走向灭亡。1959年，亲美政府被卡斯特罗推翻，古巴共和国成立。卡斯特罗上台后，宣布取消一切不平等条约，在全国推行土地改革，没收庄园主土地，废除大庄园制度，将境内的美国企业收归国有，还宣布美国占据的关塔那摩军事基地为非法。此后，美国开始对古巴进行封锁，这时正值美苏冷战。古巴倒向苏联，这就戳了美国的肺管子了。美国先是对古巴实行经济制裁，失败后又试图武力颠覆古巴。美国政府为反对卡斯特罗政府的流亡分子提供武器弹药和人员培训，于1961年4月17号在猪湾入侵古巴，但是遭到了古巴军队的迎头痛击。猪湾事件后，古巴彻底倒向苏联，宣布建立社会主义制度。60年代，美苏争霸进入白热化。1962年，苏联在古巴布置核导弹。同年8月，美国发现古巴导弹危机爆发，核战一触即发，最终双方相互妥协。虽然没有诉诸武力，但美国自1962年以后开始封锁古巴，至今已经超过60年。封锁范围从日常用品到燃料、药品，几乎涵盖了日常生活的全部领域，使古巴常年处于物资短缺中。根据古巴估计，截止到2022年，美国的封锁导致该国累计损失超过1542亿美元。如果计入国际市场上美元对黄金价格贬值的影响，那么这一数字将超过13911亿美元。
仅2021年8月至2022年2月，古巴因封锁造成的经济损失就高达38亿美元，是同期的最高纪录。2022年3月至2023年2月，古巴损失多达48.67亿美元，相当于古巴全体民众3年的口粮费用。联合国多次举行投票，要求美国结束封锁，但都被美国置之不理。3. 古巴地理位置的重要性。古巴的地理位置是美国在冷战之后没有对其进行武力颠覆的原因之一。我们先来看美国，美国的陆上邻国只有加拿大与墨西哥，其东西两侧与欧洲和亚洲隔着太平洋和大西洋，因此世界上绝大多数国家要前往美国都需要跨越遥远的距离，这为美国提供了一个相对安稳的发展环境。但是美国与古巴之间只隔着佛罗里达海峡，该海峡的宽度为80至240公里之间，古巴到美国的最短距离只有150公里，几乎等于台湾到大陆的距离。如果从古巴乘坐飞机，只需12分钟就能进入美国领空。古巴扼守墨西哥湾的进出通道，墨西哥湾虽然是一处开阔的海湾，但是与外界连通的水道只有2条，一条是古巴北部的佛罗里达海峡，另一条是古巴与墨西哥之间的尤卡坦海峡。尤卡坦海峡最窄处只有210公里，所以古巴是墨西哥湾前往加勒比海与大西洋的必经之处。独特的地理位置使其成为南北美洲之间的关键节点。